朋友们大家好，解读建筑，今天呢解读教堂里面一些玛利亚的圣像或者玛利亚的雕塑。在维基百科里面呢，基督教是包含三部分，天主教、基督新教和更正教。那天主教和基督新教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其中最尖锐的分歧就是玛利亚。那天主教呢，会向玛利亚，不是向玛利亚祈祷，而是请求玛利亚转祷、代祷，就好像我们会请别人为我们祷告一样。但是基督新教认为呢，我们不需要这样做，虽然我们也请身边的人为我们祷告，但是我们请天上的圣徒为我们祷告，我们这样的请求，他们听得见吗？除非我们相信，当我们聚会的时候，天上的圣徒就在我们当中。但是圣经好像没有明显的经文说，我们聚会的时候，天上的圣徒都在我们当中。圣经只是说，当我们奉耶稣的名聚会的时候，主耶稣是同在的。所以呢，基督教新教就不向玛利亚或者其他的圣徒请求他们来转祷、代祷，我们直接向三位一体的神祷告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区别。现在我们来谈谈玛利亚。玛利亚呢，不管是基督新教还是天主教都尊重她，只不过呢，天主教和东正教呢也向玛利亚请求，请求玛利亚为他们来祷告。他们不是把玛利亚当神一样来祷告，而是请求玛利亚代替他们就是帮助他们来祷告，或者请求他们为他们来到神面前来祷告。但是他们自己也直接向上帝、向主耶稣祷告。玛利亚的图画或者圣像或者是雕塑里头有不一样的啊。如果他头上戴着一个冠冕，就是那幅图呢或者雕塑呢，就是为玛利亚的一个雕加冕图，为玛利亚的加冕图。这幅画呢是天使长加百列向玛利亚显现，天使报喜图。有的话呢会画着玛利亚正在读圣经，读旧约圣经，读到了旧约以赛亚书第七章，读到了那一节经文关于童女怀孕生子的那一段经文。然后呢，天使长加百列就向他显现了，告诉他他要怀孕生一个圣婴啊，就是神的儿子耶稣。另外呢，有些画面呢不仅仅是头上戴着冠冕，而且呢心中还画着圣子耶稣。在东正教里边称玛利亚叫诞神女，诞生的诞，神，三位一体神的神，诞神女，或者称她是生神女。那这个称呼是要表明什么呢？是要表明耶稣在玛利亚腹中的时候，他就是神的儿子，他就是神。所以耶稣不是长大以后变成神的，他本来就是神，是神的儿子，到地上来做人的。那天主教应该有一段时间，他们甚至认为玛利亚是没有罪的，这也是基督新教所反对的。玛利亚像我们一样是个人，不过他的确是很纯洁啊，这是我们不可以否认的。神拣选了他成为借着玛利亚的肚腹生出来，但他还是有罪的。所以说玛利亚无原罪，或者说玛利亚没有罪，这是我们接受不了的，这是我们接受不了的。好，这就是关于玛利亚一些雕塑和画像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下一次你去教堂看到一些玛利亚的画像或者雕塑的时候，你大概可以明白是什么意思。拜拜。